高雄 Costco 的卖场按算要刷起阿湾80期定位区，不过因为附近有加油站，恐惊会造成交通塞车，所以是引起地方的反弹。业者前一阵已经有补送资料给交通局，不过第二届的交通评估款是无过，议员是呼吁市府要量早做好交通配套。 高雄地面卖场好事多被刷来阿湾80期中卫区案件，附近两天园区抗议反对布条也搁有，唔那地方反弹烦恼交通的问题。好事多将交通评估的案件送予市府，后要求补件。交通局伫初五开第2届交评大会，案件犹原是无过关。加油站的面积占伊 整体商场的面积大概差不多5%尔。这个好事多本来就人客生意做好的，若佫有加油站的时阵，伊人佫会较济，车辆是为早起到暗时吼，基本上是袂晓无法度减少的啦。 根据交通局的评估，好事多新设的加油站虽然占卖场面积的5%，不过车流量恐惊会占整体交通量的52%。议员表示讲，因为卖场的加油站1公升会当俗3块，到时会造成交通塞车。虽然业者有提出会限制加油的时间，不过恐惊也无法度解决塞车的问题。为了要省迄一日大概3块到4块的计数啊。 大家都是去买物件了啊，去加油。包括台中伊安尼影响过2个路口啦，就塞车塞到2个路口。汤映如议员也表示，未来直播3个厂商就要进驻，业者敢若规划8公尺的道路，即马两天园区逐工已经有4、5千人出入，未来这人口会愈来愈多，建议市府爱规划相关的交通设施。记者钟义辉、胡兆勇高雄报道。